还在养殖区啊，这石头下面都是鲍鱼啊，嘿嘿，这个作品，听说找个美女搬石头会上热门，这是真的吗？我有点不信啊。这个作品呢，你们看着么给吧，感觉想看美女的给我个双击，不想看着不要了，加个关注看。来吧，兄弟姐妹们，-10度的天气里拍摄这个视频，属实不容易。鲜活的大龙虾都被冻停腿了，而这龙虾吃之前一定要先放尿，否则吃起来口感有点骚骚的感觉。嘿，进来老铁，诗人路过，留下一个双击，老弟就知足了。海马是中药材，可以泡酒，可以吃，对腰非常的好。而且非常重要的一点，它是雄性繁殖后代，咱是没有这个本事呀，不知道你有没有。如果你是第一次见、第一次看见的话，请点亮个红心，记得添加个关注。狗拿耗子多管闲事，发现海老鼠的尾巴啊，这狗刨必须得狗刨，就得这闲事就得管。哎，瞅我看了没？这就是海老鼠啊！我今天就不要双击了，有的老铁一进来反手就一个双击，有的老铁发私信给我说没看够红娘子鱼，今天咱再给他发一个，看见没？还带翅膀，想要飞呢。他还有6只脚在这爬行，你看到了吗？看到了的话给个双击。喜欢看赶海抓海鲜的，记得添加个关注，带你抓海鲜了。